可以假装无所谓的离开，当没有你的地方我才崩溃，从无话不说再到无话可说，我们之间到底怎么了？我用你的名字酿一杯苦酒，喝醉的甘愿也会哭的情愿，谢谢你让我爱了痛了懂了，我不再纠缠打扰了。老板给我来碗忘情牛肉面，不放眼泪不放痛放忘情汤，我要忘掉曾经你所有味道，从此爱恨随意飘摇。老板给我来碗忘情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巧玉，今天晚上煮了一个红薯粉吃，用一点辣椒酱拌一下，然后呢这个红薯粉就有了灵魂了，因为这个是斋粉了，也没有放肉也没有青菜，鸡蛋家里面也没有了，所以呢就这样吃，好像养猪一样，好大一盆了。我懒得拿那些碗了，因为这些都是碎的，我就把一锅就倒到这个盆里面就开始开吃了，还冲了一壶茶，等一下吃饱饭再喝一点茶。喝醉的甘愿也会哭的情愿，谢谢你让我爱了痛了懂了。我跟泡泡两个人的生活呢，就是泡泡吃好一点的，然后呢我的话就是不想吃饭的时候我就煮一下粉或者是吃一下面了。我要忘掉曾经你所有味道，从此爱恨随意。我感觉吃面的话必须要有辣椒。像不像养猪？你说。妈妈等一下给饭饭给你吃。